那个云南加多少邮费啊？啊？云南吗？啊啊， 10块，我已经云南云南我都发亏了，媳妇儿，我不知道得加10块运费的，给我打单的时候我一看云南加10块，云南得加十哦，块。我具体什么原因我都不知道。云南的他们那边发德邦那个快速的物流，好像是别的物流发不了。我之前我接了好几单云南的，但是都是咱们直播间的，然后还有一个高级摘牌的，我看我都没说，那些就那样的。云南的没办法，兄弟们，我没办法，快递上面整的。然后像广西的地方吧，正常都是加4块是加3块，我都给你们按照正常，因为广西也没多少单。这苹果太大了，我操，不好装啊，装不满格了。我说面包再说3下都不低，上我这看过这几个，上下一溜4个8个，我他妈这吃人东西一点没有钱。头又不多啊，在家过道上干活，一天天都没有了。哎。太鸡巴大了，这些我不知道怎么装了，这些怎么整？中间装一个大的吧。大的再套一个套吧，别这么坏了废了的。哎呦我天！这大的真不好装，兄弟们，鼓鼓囊囊的这个，不好封口啊。